长得好发亮多的男星，蔡徐坤、范丞丞连看不见头缝，他俩是发亮王者。很多小鲜肉不仅长得帅气，还都是能唱会跳，个个都是才艺双全，并且最重要的就是发亮超多，引人羡慕，很多掉发少女都羡慕不已。蔡徐坤就发亮超多，甚至都看不到他的头发缝隙，看着蓬松柔软，显得人都软萌可爱些。除了蔡徐坤之外，还有跟蔡徐坤一起参加过偶先练习生的范丞丞，他也是个发亮引人羡慕的小仙男，不管做什么造型，头发的发亮看着都超多，就算是挑染熨烫很多次，依旧保持着看不到头发缝隙的发亮，让秃头患者们望尘莫及。还有网友心中的博君一肖组合里高冷美男子王一博，粉丝们心中可爱的高领之花绰号王一博的王一博同学，不管是长发短发还是锡纸烫，都是满头的浓密，完全没有变少的迹象，真是不得不说一句，年轻就是好，堪称发亮王者。